古今中外，文人与妓女相互定义。而早在来沪前1年，芥川就写了妓女的故事。南京的基督就是上海的吸引力，是娱乐业，是它让各路金融巨子、客商慕名而来，而娱乐业与名妓密不可分。芥川到了第一站上海之后，最先到访的就是花街柳巷。神女挣扎在生活的漩涡里，在夜之街头，她是一个低贱的神女。当她怀抱她的孩子，她是圣洁的母亲。在两重生活里，她活出了伟大的人格。上海1921，芥川，龙之介 Stories in Shanghai。芥川说的这条街就是福州路，100年前它被叫做四马路，连接外滩到人民广场跑马地，全长约1.5公里。20世纪初被誉为文化第一街，而清末民初，四马路曾被人称作红粉一条街。四马路东段报业林立，而西段则是莺歌燕影的风月场所。因战乱逃难而来的青楼女子在这里集结开馆，最多时有150多家。何为人上人？这就是人上人。租界实施轿子课税后，老鸨为了节省轿资，雏妓出台由龟奴背着出局。这一幕幕也正符合芥川笔下描述的当时的上海洋场盛景。福州路的起名与一段风花雪月的爱情有关。工部局董事之一的马太提在福州因一位中国女子抛妻弃子。1854年，工部局给马路取名时，将这段风流韵事发生地福州命名该路，但是四马路声色犬马的名声已在外，甚至超过了作为大马路的南京路。福州路和西藏路交界处有一栋著名的商场 Raffles， 是人民广场商业圈的地标。而这块土地的前身则是东亚第一红灯圈惠乐里。20年代至40年代，惠乐里除了一家药房外，全是妓院。夜幕降临，写有妓女姓名的红灯笼或霓虹灯，或圆或方或是八角，挂满弄堂。工部局调查，1920年上海娼妓总数已经达到6万人，只包括长三、12和野鸡。据推算，每10几个妇女中便有1人为娼。难怪解放后，陈毅说，如果娼妓取缔，将有30万人没饭吃。在老上海，七楼妓馆也分层分类，最高档的叫校书，而后是长三。校书相当于艺妓，吟诗作画，才艺兼具；长三则是陪酒陪茶陪打麻将，下至商业合作江湖恩怨，大到军国政事，也许都在一场花酒中谈妥了。芥川龙之介就遇到这样一位花魁林黛玉。这就是当年花界4大金刚，左翼就是林黛玉了。后来还当选过象征上海滩风月场所最高荣誉的花国大总统，名噪一时。林黛玉一生19此从良，50岁再度出征，连新闻报总经理汪汉熙特意送了林黛玉一个特大广告，潇湘馆主老林黛玉重行出山，显个应征。而芥川龙之介在1921年恰逢50岁林黛玉再次出山。NHK 做得非常细节，出现的局票是20世纪初上海常见场景，就是叫妓女到场的契约和合同。1918年，工部局开始禁娼，对妓女登记、派发营业执照，无照者一律取缔。但花场愈演愈烈，并且带动了整个区域的商业氛围，比如化妆品和影楼。旧时女性化妆品比较单一，香粉就算是现在的大卖单品。曾获得慈禧太后青睐的老庙香是粉局的鸭蛋粉，选择在南京东路永安百货附近开设店铺。这就是香粉弄，一条不足200米的小弄堂。香粉弄距离四马路福州路也不过500米，可想而知，当年这里曾经多么受长三们的青睐。有一部描写解放军进入上海后出到南京路的电影《霓虹灯下的哨兵》，里面说南京路的风都是香的，这香气是不是从香粉弄吹过去的呢？香蕉才女李碧华曾这样描绘香粉弄：我是一条烟火巷，我古老的名字一目了然。虽然我是那么短小狭窄的弄堂，因已成为心照不宣的烟火巷。清末明初起，文人雅士、地痞流氓都在此寻花问柳，乐而忘返。我并无辜负艳名。
其实早在繁华前，上海的犄角旮旯早已被香港人一一击破。李碧华发现南京路上香粉弄附近有一座红庙，格局小，但香火旺，无声无息淹没在灯红酒绿间。就上海前来烧香拜佛的，正是这附近的烟花女子。南京路上的入口已封，我只好绕道从边门进入。红庙真身正在此处。从任何一个角度，你都无法看到它的全貌，更不会想到这是一个道观，不得不暗暗佩服李碧华观察之细微。这里的小道纷繁错杂，又非常狭窄，但是进入到这里，竟有一番别有洞天。那大大的红庙二字，根本从这里无法窥探，就如它紧闭的大门，欲言又止，看官们来到此地，只能凭空想象。彼时，弄堂里烟火缭绕，绵长的红色庙墙在烟雾中恰似一条彩虹。红庙的正式名字为保安司徒庙，建立于万历年。我们节目曾说过，上海的盛兴和明朝息息相关。1910年，上海的《图华日报》记载，保安司徒庙俗呼红庙，规模并不壮丽，而烧香者极盛，以北里青楼中人大半崇信之故。这北里青楼指的就是烟花女子。上海当年首富哈同，其夫人罗嘉玲妓女出身，笃信红庙，听信住持劝说，卖了首饰，让哈同吃下南京路土地，一跃成为上海帝王。而当时南京路只是乡下，可见红庙是很灵验的。红庙是上海仅存几座明朝建筑之一，原来它的正门是在南京东路，庙门阔气，飞檐拱斗雕梁，墙体呈紫红色，但是我觉得这颜色不是现在流行的勃艮第红吗？这里的庙门已几十年不开，但是在旧改前，这里门外香火不断，除了拜神，妓女们也爱照相。19世纪中叶，上海已有了照相馆。对于这新奇玩意，众人认为不吉利，倒是妓女率先受用。留住倩影的另一个目的，仍然是出于商业的考虑，便于招来更多的客人。这张照片背景墙就是妓女，店铺前半身照片，推测也为妓女。叶凯蒂在他的书《上海爱》这样描述：当名妓与媒体互动，上海的娱乐市场得到全面开发。因为躲避太平天国的情怀女子盗户，遇到了媒体、小知识分子以及舞台，使得他们从边缘进到中心，跨出深闺，身着奇装异服，浓妆艳抹的在大街上展示自己。在当时也只有这些妓女。从选美比赛争夺花魁，到月份牌上广告人物，甚至很多戏曲名伶，最初参与者都是妓女。文人将妓女情事写成小说，到后来报纸连载，再到电影的出现，让其走向高潮。市场与娱乐业、名妓之间的紧密关联，最终诞生了一种新型都市文化，让上海更繁华和摩登。而摩登一词，正是古印度语中摩登家女的转化，意为低种音女。1927年，摩登家女被京剧名家尚小莹改编成现代京剧，获得空前成功。那个时代，她与梅兰芳、程砚秋、苟惠生并列4大名旦。京剧进入上海，取代了昆曲，上海开启了疯狂的造型时代，引无数商人竞折腰。福州路靠近山西路附近有一幢红房子，深红色陶面砖和浅色水泥粉刷相间，竖线条构图。它现在是上海外文书店，它的前身是世界书局，与商务印书馆和中华书局并称3大书局。1932年前，这里是上海最早的茶楼青莲阁。楼上品茗吸烟，楼下则是集游艺、杂耍、唱曲和摊贩于一体的小型游乐场。春风一荡，凭栏品茗，可以下看宝马香车，红男绿女，实为洋场一景。1932年，原来青莲阁地块卖给世界书局后，仍选择不远处福州路转角，每日众商云集，看货取样，立约议价，热闹非凡。据说1883年，这里是丹桂第1台戏院，梅兰芳在这里红遍上海滩。丹桂楼身影目前仅存在上海历史博物馆里。前面提到，因为京剧风靡上海，昆剧失势，擅长昆剧的女书玉们失去了市场，而富商文人们焦点都转去捧角了。
上海京剧的发展，也在当时对中国新旧两种文化交替起到了起承转合的作用，就是文人和新闻业者、传统富商和金融才俊一波波的推动，让京剧从茶园戏台走向现代剧院和荧幕，甚至出国。当青帮大佬们也把经营妓院转向了经营现代剧院时，上海正静静地经历着这华洋两种文化不断的相互妥协。台上唱的是一幕幕的戏，台下演绎的是暗杀、垄断、帮派斗争。如果说司马路西段上青楼和青帮构建了一幅旧上海的清明上河图，那福州路的东段则是一派欧洲大陆风光。彼时，各路思潮搭载着旧文化这艘船，慢慢驶向新文化和新文明。